我这还有第一次我在这看到龙尾，所以吗？都非常有意思。来了。我很喜欢这个推荐的话，特别浪漫。哎呦，很淡，很淡的。哎，但这是什么？什么？这是 baby。你 can expect me to go。很自信，老多蛋。它一般这种鹅一天就一个蛋，它不会下那么多蛋。哎呦，它遮遮蛋了。或者它正准备下蛋呢。遮蛋了。准备下蛋。对，没有，这个是那样的，这个哦，这有蛋，当然有好几个嘛，看见了，看到了，这个到时候发给你们。吃这个做的月饼，我们家以前，那么搞这个鹅一天。